看来夫人。 看来说小瞧你了，那我就晚上再去。我就不信，三更半夜的你还能在景殿读书。哎，果然不在了。这宋威也没什么毅力。 天上一轮月，井里一轮月，此处一个我，彼处一个你，成双成对。嗯，我真的酸死了！你干嘛突然这么肉麻呀？既然你这么有闲情雅致，我就不扫您的兴了。啊，霓裳，你可劲上！ 姐姐，你怎么能不见我了呢？自从上次夫人教会我化妆，我变得胭脂水粉，产生了极为浓烈的兴趣，天天啊就在屋子里面琢磨这些玩意儿呢。这是我自己研制的，想着一定要先给夫人带过来试试。她不会在这里面做了手脚吧？姐姐是担心我这胭脂会烂脸吗？ 你看，我用的可都是天然的材料，一点问题也没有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绿萝，快收好。
再拿几个冰镇的奶茶，一会儿让陈美人带回去啊。夫人，你怎么没带我上次送你的耳环啊？是不喜欢吗？不是，我上次喝太多了，就一直忘了。夫人要是不嫌弃的话，那我现在就给您戴上。好。游泳，你可是东临城禁军总统领，你居然跟本王说有人从你身上偷走了鹰哨。属下无能，请城主。哦，夫人，这么晚了，您还不睡啊？丝毫没有睡意啊。可是您不睡，奴婢也不敢睡啊。嗯，绿萝，你要不再去叫俩人，我们一起打麻将吧。您不是在说笑吧？嗯。夫人，奴婢出去问了一圈，他们都不愿意。也是，他们白天都要干活。长夜漫漫，又没有手机玩，好无聊啊。夫人觉得无聊吗？城主，你这也太偏心了吧！不是吧，你这，我跟领导打牌都没这么假过，你早就可以胡了呀！哎呀，累死！夫人教训的是，再来。怎么不服输啊？啊，来来来来，再来。
辈人，陈辈人，你在我的耳钉里放了高浓度的百合花粉，就是希望我失眠，对不对？哎，我平时熬夜熬惯了呀，你别说，这个花粉还挺提神的。所以你是故意找我来打麻将的？对呀，不然怎么会有这么愉快的一个夜晚呢？我劝你啊，以后还是少忙活了啊，害人终害己。挺好一男的，可是他的注意力在我身上，我就没法进入密道。那么问题的根源是如何让他不再盯着我？的梦境，天空里缠绵的雨，我翻越千万里，于是去来铭记你我的相遇。不知此心何寄，任凭斗转星移，心中还有盏灯亮着一息。手中的花已结冰，夜里的梦不清醒，就当痛苦长情，闭起眼睛幻想一生好忘情。梦里你的声音围绕在耳边轻吟，那时我们约好了无人话别离。叶落秋风水依依，如初见的你多美丽，余生都关于你，连风景都